大家好，我是陈美图，今天就想讲下各个版本的令狐冲啊。佢嘅女朋友由任盈盈变成东方不败，又有边个演过呢？第一个令狐冲是邵氏电影的汪宇，不过嗰阵台湾戒严，部分金庸小说都被禁，所以套戏的角色名改晒，令狐冲叫南宫松，连葵花宝典都变埋樱花宝典。偏偏套戏就继续叫《笑傲江湖》，相当有意思啊！之后到我哋熟悉嘅发哥，讲样够靓仔啊，讲演技亦庄亦谐，绝对系经典。至于梁家人嘅令狐冲就太过硬朗啦，呢、这个样点睇都系乔峰啩？乔峰系硬汉，开口埋口家仇国恨，令狐冲就浪子，人生嘅主题系初恋女友同现任女友。真系争好远喎！许冠杰嘅令狐冲好明显系幽默版啦、啊，风流倜傥、游戏人间都有啦，但年纪就大咗啲，唔似大师兄，似老师兄。但系呢套戏最令人深刻嘅，绝对系主题曲《沧海一声笑》啦。李连杰版剧情大改，以佢嘅身手演武打场面相当精彩。不过最重要嘅，都是开了令狐冲和东方不败有感情线的先河，后世所有东方不败都要多谢他啊。回去电视剧，吕仲贤版就很贴近原著了，他不算最靓仔，但有几分潇洒，将浪子的风趣和不羁都表现得很生动，不少原著书迷都喜欢这个版本的。任贤齐很有趣，他因为唱歌红了，就演埋杨过、楚留香、令狐冲三大武侠男主角，不过口碑都唔系太好。有观众认为呢套剧田伯光都有型过令狐冲啊，大家觉得点呢？跟住就到马景涛版，净系个发型就俾唔少观众闹，好似头上倒写咗个杯面咁。讲内在美嘅话，马景涛都几做到令狐冲嘅浪子性格嘅，不过演到后段，似乎有啲拘束做作，冇咁潇洒聪明，都几可惜啊！李亚鹏版比较拘谨，唔算好幽默，但佢嘅情感表达得几好，尤其系对小师妹嘅心情，相当打动人心嘅。到最新嘅霍建华版，讲样绝对系靓仔，表现都好逍遥，唔中意嘅会觉得有啲流民。呢、这个令狐冲最特别嘅地方，就系同东方不败打得火热。连任盈盈都变咗第三者，所以令狐冲居然分析埋杨莲婷，相信金庸先生都冇想象过啊！啱啱好十个令狐冲，你最中意边个呢？又中唔中意令狐冲同东方不败有感情呢？我就觉得呢个谂法系相当有创意嘅。不过既然谂咗一条咁有创意嘅感情线，就应该重新度过条桥，好好咁发展。如果冇解释清楚，就咁将女主角换成东方不败，原著读者又比较难接受嘅。